想吃啥，我请你吃。这么好，不会就是骗我吧？哎呀，你把我想成啥了？给，拿去吃吧。谢谢你，姐姐。傻妞，我也请你去小院吃东西吧。不去了，不去了，我先走了。傻妞今天怎么怪怪的？来，乖乖吃个桃子。你不吃吗？不吃，我吃了啊。嗯。老板，来个小螃蟹。哎，我家傻妞送自己吃。什么？你家的？这是我买的。它和我家的猫一模一样，它的屁股后面还有一颗痣。不信，你看看。我看看啊。哎，还真是被傻妞套路了。给你，给你。偷猫贼哪有那么简单？我要告诉全村的人。别别别，我也是受害者。这样吧，你想吃啥，我请你。这次就放我点，下次注意点。啊！行，看你态度不错，这事就过去了。一会儿把猫送我家去。哎，真晦气。你给我拿过来！哎呀，烦死了，不吃了，给你们。桃子，给我尝一口。吃饱了，给。你都给我吃光了，我要过你爷爷去。哎呀，多大点事啊，小气鬼，走，我给你再买一包就是了。这还差不多。老板，给我拿包小桃子。小桃子没货了，卖光了呀。那没办法了，我想请你也请不了了。哎，傻妞请客，好像还有一包在这儿呢。不是没有货了吗？给，拿去吃吧。那就不客气了。嗯，大聪明，给我吃一个呗。你不是说过了吗？没有了。你看你那抠搜样。老板，你这有没有啤酒烤鸭？刚才有一个狗把我的啤酒烤鸭吃掉了。骂谁呢？走走走走走，